李杰西写给爸妈的一封信。爸爸妈妈辛苦了，把我们拉拔长大一定很不容易，谢谢你们为我们三个小瓜付出的爱与关怀，我会好好的完成学业，成为让你们骄傲的女儿。爸妈要照顾好身体哦，我爱你们。祝天下爸妈双亲节快乐，900个祝福，爱爸妈99。